还我的住处吗？哦，我的肚子在叫。看来这里不能没有冰箱。我订购一个吧。冷静，这是我的。我现在去开门。再次向您问好。没错，搬到这里来。谢谢。您是世界上最好的快递员。我的冰箱简直完美，而且里面有很多好吃的东西。